面向不同的东西，你在出社会之后不计代价要去做的事情，就是这个事情，就是找到一个好标的，不计代价，我多低的薪水我都愿意去做。因为我来这边并不是为了要赚钱，我是为了要充实我自己。拜托大家用这个角度去看待你的下一份工作。如果你的在意的点是在于说，哎，这间多1000块，这边少1000块，那我去多1000块这间好了。这个话，如果是这样的话，基本上都在浪费你们自己的时间。如果可以的话，大家第一个工作的话，尽量找小团队，找有实力、有发展愿景，但肯定很辛苦的那种公司去做，因为你可以在短时间内学到非常多的东西。如果你去大公司，基本上你是一个大引擎里面的一个小齿轮，你可能2-3年的时间都在干这小齿輪的事情，但是你在做的都是一些重复的事情，但你不知道你在做什么。很多时候都会在这种情况，比如说你去一些大型游戏公司，你去做人物模型那你去做3D 美术，然后你一直在做3D 美术，一直每天都要开需求出来，但是你可能做好几年，你连自己的游戏是用在你自己的角色是用在哪个模型哪个游戏里面什么时候出现，你自己都不知道，然后所以你就根本你没有参与到整个流程。你很重要的是你一定要去参与到整个流程，那你就可以去学到非常多的这个 know how 在这里面，而且小团队你可以一个可以身兼好几个角色，讲难听点的就叫做被凹，但是这个对我来说它就是一个最好的一个学习过程，因为你可以在短时间内爆炸式的学习增长。那这个才是为未来存好的一个本钱，存本钱不是在存薪资这一块。老实讲，台湾这么低薪的一个状况，来和这边的物价状况，我觉得没什么存钱的机会。基本上，如果你有钱去存钱，你还不如拿去做你的交际生活，去多认识人，然后多去接触一些成功的人，或者是有一些基础的人。那这样的一个人脉对你来讲的话，都是一些很重要的一些累积人脉。你现在可能没用，可能有一天他就崩出来，他就是你需要帮助那一个人。如果有钱去做这样的事情，而不是去 KTV 那个可能就比较没有什么用。然后如果再有钱，就是去充实自己语言能力还有就是让自己可以去出国去到处去看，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事情。然后死命的学，死命的做，死命的去玩，这个是你们未来我会建议你们一定要去做的事情。然后等你们都准备好了，自己完整的 run 过一件事情之后，你有能力去估算说，如果我自己来的话，我1年时间我可不可以做出来？我大概需要花多少钱？如果你有能力做到这样的话，那就代表 OK， 那你就准备好，你就可以去试着去创业看看，但不要去奢望说你可以得到什么很好的投资，因为其实你拿到钱，有时候那个钱会是在干扰你的钱，那有时候不见得是一个好事情，除非到像我这种状况，我们已经有成功案例了，所以现在我们的投资者是如雪片般飞来，但是变成我要去选择对我有利的投资者，而不是我要去配合投资者，那这是一个状况。但是因为我们已经进入正向获利，虽然说我还背了好几千万的贷款，但是正向获利的情况之下，代表我们的未来路是清楚的。那未来如果有清楚的话，你这时候你的思绪就要更清楚去思考说，那我下一阶段应该要去怎么做？这个是我们在创业的时候我们要去思考到。然后 VR 的